晴岚气质开挂，这次分享的时尚写真中，穿双排扣大衣秀白皙美腿，配高跟鞋尽显知性优雅，可以看到黑发配红唇的晴岚气场全开，冷艳吸睛。身穿着一袭灰色的双排扣大衣，浅浅的灰色彰显着高级感，衬得人气质非常好。黑色双排扣打破纯灰色的单调，增添设计感，同时又带来法式浪漫情怀，简约而不简单。优雅的坐在办公椅上，简约的造型变得魅惑十足。脚踏双红黑撞色的凉鞋，复古又优雅。这张写真中棒球帽自带炫酷与嘻哈的既视感，而晴岚以黑色的棒球帽配黑色的圆领大衣，脚踏双亮漆长靴，全黑色的搭配却因为体现的特色不同，丰富了造型的层次感。将腿踩在桌子上，露出一小截美腿，白皙的肌肤与 oblique 造型形成鲜明对比，配上鲜艳的大红唇，整个撞色造型美艳狂傲又不失柔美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